泰山以独特的地理位置和树木众多的人文古迹，名列中国五大名山之首。历史上先后有27位皇帝登上泰山举行封禅大典，各种各样的祭文更是数不胜数。这些文书犹如人间写给后天的书信，期待着上天的回应。那么，这些历经千年留下的祭文，到底有没有得到回应的呢？在泰山市收藏家赵光兴看来，这个问题的答案是肯定的。祭文的回应就写在了泰山石上。在泰山市收藏家赵光兴的家中，我们见到了他的镇宅之宝。你看这个石头。啊，就是这个吗？啊，爹，看看，这，哎呦，你别看，看我的面前，爹，啊，爹，这个有20斤吧？啊，差不多，十几斤吧。嗯，对，看出来吗？这个像什么字？仙人的仙啊，仙人啊，仙人啊，就是这边是单立人啊，对对，一个山，对呀。仙人、就是有点行书的那种，是吧？对对对，仙人的仙人，这刚好一个石头里头组成两个字儿，那可不容易，这石头不容易啊，不容易，不容易。你看从石头方看啊，它跟蒙蒙的似的，有仙气啊。哎，石头上看出了仙气，你看仙气，你看，怎么能看出仙气来？蒙蒙胧胧的，你看就像这个沙沙的，人家好像这个在云雾当中，在云雾当中。啊，你的理解是这种，这种粗糙的表面，从这个背面结合在一起，结合这个仙字儿的话，结合在一起，哎，有点这个云雾缭绕的感觉，哎，云雾缭绕的感觉，上面有这个，你看看，这个石英还在发亮，山字中间一个道上，啊，这个还是一个造型的，这个是个人在侧面是吧？对对对对对，就这样子是吧？哎，报道对。啊，能看出来，对对对，这是手。手祈求我们这个。就这样。平安。哎，这样。吉祥平安，对对对对对。这挺好看的。所以说这个石头啊，一方面它有具象的一面，比方说仙字儿这个字儿，对，还有一种是你自己的理解。对对对对对。你会对这个石头有一种感悟在里头。对对对。你把它赋予上去了。是是是是啊。泰山位于中国山东省泰安市的北面，被尊崇为五岳之首，享有天下第一山的美誉。自古以来，人们崇拜泰山，相信泰山安，四海皆安的说法。在古人看来，泰山是最接近于上天神灵的地方，于是泰山上的石头仿佛成了集泰山灵气于一身的灵石，成为众多藏石爱好者趋之若鹜的宝贝。在赵光兴看来，泰山石上自然形成的图案和文字凝聚泰山灵气，收藏泰山石乐趣无穷。哎，是个官帽。官帽啊，官帽。说两个事儿，张海先生，这句话。哟，你这到处都是你放的石头。哎呀，这就是这里有下边有啊，有的是石头啊。这石头，这藏石也占地儿啊。那可占地儿了，我都放下边去了，在这儿放你不行了，这是个套型的。啊，这像个套。像个套呢，哎，多好看点套。嗯。赵光兴喜欢把近些年来中国发生的大事与泰山石联系在一起，寻找石头上对应这些大事件的图案。这一系列都是什么系列啊？这个是中共十八大，这个是个系列。中共共的十八大，这个共一个草字头吧？对，哎，你看这个，哎，2012年11月8号。哦，那这站远一点看看。哎，你看看多好，多好看一看啊！中共十八大，2012，11月8号。11月8号，哎，北京召开。我这个藏家石头这边呢。我认为我不是藏大户，我不是大户，在文化系列上，因为我这个系列太全了，像我这种系列是占到这种程度，能参加这么大的活动来参加去，目前还没有。30年前，赵光兴受朋友的影响，开始收藏泰山石，在收藏过程中，
他逐步认识到了泰山石与其他藏石的区别，特别是泰山石独特的纹理给了人们许多想象空间。比如像这样的泰山石，赵光兴解读成各种造型。这是个鸡，鸡，哎，金鸡独立。看看这样，对，哦，你这样说是，哎，像个大公鸡，大公鸡这个眼吧，这嘴，啊，金鸡独立，你看，啊，一个腿垫子，啊，这个一个腿蜷子，金鸡独立。哎，那你这么说，这还有鸡冠子，看，鸡冠子，对对对。而更受赵光兴青睐的是这种被称为文字石的泰山藏石。文，在山东省档案馆的陈列室里，展出了赵光兴收藏的以体育运动为主题的藏石。主要是2009年十一全运会在济南召开，这是为十一全运会举办的一个泰山奇石体育系列展，所以这个第一个就必须是全运会。然后呢，第二组才是奥运会的，那就是这几个石头的这样的。对，十一全运会，那个泉字很像啊，像的很像。上面一个人是吧？对对对对。底下一个王。对。全运会，那个运一个车字嘛，那个车字。运主要是神运是底下那个车字。哎，对，走之一个会。哦，它底下这个一组就是2009。2009，十一全运会，2069。就是2009年办的十一届全运会。对，2009年办的全运会。对，那这一组都是。为了便于理解，对，赵光兴在每一块石头的旁边都配上了照片。参观的人们通过对比石头上的图案与照片，品味出泰山藏石的几分神似和趣味。在展馆的众多藏石中，赵光兴最推崇的是这块立于展柜外的藏石。这块泰山石，赵光兴赋予了它特殊的含义。这是个公子石，就是公平竞争，公平竞赛，哎，就是这么个意思。这个地方呢，还像一个秤砣，过去那个老式那个农村那个石头秤，那个秤杆子秤那个秤砣，还能从那个石头看人每个人的心理想法，办什么事儿要公公道道的。哎，要做人也要公公道道的，这就是泰山那个这个石头给我们提出的内涵。公平是体育精神的内涵，也是泰山文化的内涵之一。赵光兴对于“公”字的理解，来源于他的工作性质。收藏泰山石只是他的爱好，他正式的职业是一名审计人员。我最早是从泰山财政局搞审计工作，财务基本建设审计。我们这个搞基建，得要审计项目也好，得要测算，再上测算这个从山下到山上多少里多少公里，这个用多长时间拉上车去，测算数据的时候到河边发热，在河里弯曲下去看到怎么回石头。那定时熊猫是国宝吧，是吧？看着挺好。这还是在2005年海峡两岸在这个济宁搞这个文化交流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搬去两岸看了以后，都很。对这个很震撼，这个时候嘉兴进了这个石头的配图，这个石头开始想进入这个研究石头文化了，从那个时候开始进入文化的研究。对于石头上图案的解读是收藏泰山石的关键，不同的人对于石头上图案的解读往往决定一块藏石的价值，藏石的乐趣也在解读的过程体现。然而如果先确定主题，再根据主题寻找相应图案的石头，会非常困难。2010年，赵光兴遇到了收藏泰山石以来最大的挑战。2010年，在上海举行的世界博览会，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。赵光兴听说，上海世博会期间将举办一个藏石展，他兴奋异常，细细琢磨自己收藏的泰山石。竟然很多与上海世博会有关。这个英语字母是 EXPO， 这个 P 是比较难找的，找了六七天的时间，最后把它找到了，配上这个上海世博会这个英文字母 EXPO。因为有了这么多与上海世博会有关的藏石，他信心满满的。然而与藏石展举办方联系之后，举办方竟给他出了一个大大的难题。
上海世博会，我提了一个要求，你们有没有这个上海世博会这个海报这个吉祥物？泰山本身就是国泰民安象征，有上海这个有这个海报呢，能凸显出来这个世博会这个吉祥。提这个要求以后，我当时头就懵了，哪来找去啊？你提了有海报这个事，能找到这么合适的石头吗？从收藏的角度讲，泰山藏石特指在泰山附近山涧里经过常年河水冲刷形成的鹅卵石，而且还必须是形状或者图案能够被人解读的鹅卵石。这种鹅卵石的形成与泰山复杂的地质条件变化密切相关，在泰山脚下随手捡一块鹅卵石，就有可能捡到十八亿年以前的石头。对，我们泰山的起始的起始的总的关系十八亿年，二十七、二十八亿年，地球的年代是46亿年。46亿年，我们现在泰山最山东鲁西最早的是啥？大概就31亿年，30亿年，30亿年啊！对对，我们中国的啊，就是鞍山那个地方，大概有34、35亿年的。35亿年这个东西，那地球最早的石头在冰岛，39亿年。反正我们排在老三嘛，第三差不多。这一点在其他名山是不可比的。哦，你的黄山才2亿年。嗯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喜马拉雅山？喜马拉雅山才3000万年那个。哦，那更晚了。你更晚了。那就是说，泰山石和别的奇石的区别呢，就在于，比方说像这样的一块石头，它不光有观赏价值，是吧？对。它还有这个科学研究价值。科学研究价值。对。它是一个地球早期形成的一个活化石。对。泰山石是中国华北平原上地质年代最古老的岩石。仅仅因为年代久远，泰山石还不能成为人们争相收藏的藏石。那些形状奇特、图案耐人寻味的石头，才是藏家们的最爱。而产生这种石头所需要的地质条件极为苛刻，不仅如此，还必须经过常年河水冲刷形成一定的外形。可见要找到一块形状图案都符合要求的泰山藏石有多么困难。现在做梦都想这个事，吃的饭都想找海报，所以睡的觉也想找海报，睡的觉到时候这个半夜的时候，这个事来以后醒了以后，就觉得心里好像是个海报都要找到。几个月没白没黑的寻找，让赵光兴承受了巨大的压力。就在他快要放弃的时候，一次偶遇令他喜出望外。一个农民是撂地，在这水沟里过去以后，就看到在水沟里放这个石头的小海报，那水面上出个水冲子，很显着。当时高兴不了的，要走到都搬去了。这个农民说：“是个傻子，你干嘛呢？个石头干嘛是啥的？你神经病是不是？但是这个石头在水的时候啊，它比较难抱，它水吸着它了，很费劲。你正常搬，一般都搬起来在地下，但是水里呢，又腻，又难搬。就是说，你说是从水里头抱出来，那个水的吸力，你让这个石头更重了，重搬不起来。我再搬手打滑，抱不起来，最后呼起来了，脚叉下去了，把我的鞋。”光着脚上来的，陷在泥里了，鞋陷在泥，陷泥里了，抱着上来了。那你也不要鞋了，我也不要鞋了，光着脚子回去了。哎，然后拍了照片以后，发给了上海世博会，上海世博说很好，这就是海报，同意了。你看这个，对角形，是吧？嗯。没整，这个胳膊。哦，你是说这个地方是这个地方？哎，对，这胳膊是空心的了。就是这儿。哎，对对对。这个。哎。对对对对，这个腿，腿，哎，这个样，算是腿，哎，这个，那这上头这一绺头发，在这呢，顶上，哎，顶上，顶上这样的，哎，对对，顶上的，那这就没眼睛了，眼睛有在这，这个稍小一点的，这个是，哎，眼睛小点，小一点，哎，对对对，这就只能意会了，这说的意思海豹在高兴。中国的赏石文化源远流长，宋代发展到高峰，出现了中国历史上的四大名石。古代主要还是以这个灵璧石、英石、昆石，还有咱们的太湖石这四大石为主。
这四大石有名，主要源于它的起到的主要是园林石，作为当时的一个是主流上石的品种。现在放在院子里的景观，对，你像苏州啊、杭州这些园林景观，有很多很有名的古石，包括故宫啊，多数就是存于这些。上石文化与中国的文人文化一脉相承，从审美的角度讲，它与中国画的审美标准一致。在画家卓中信的工作室里，上石文化与中国山水画有机地融合在一起。这个小舌头从水里舀出来以后，然后他嘴里喷出一股水，而且打出来一个浪花，他就在兴风作浪。这还有眼睛是吧？还小眼睛吗？眼睛对，但是呢又不完全像。你说像呢，它不是很像；但你说它不像呢，它又有啥的感觉？也就是说，泰山的赏石不光是石质，还有人的想象。对对，人的和石头的互动是泰山赏石的一个很重要的内容。应该说泰山人把泰山石头赋予了很多文化，就主观的文化赋予这个客观的石头上，使这个石头呢更加丰富起来，更加有趣味性、有故事性、有审美性。有扎马头，就有欣赏，有联想。在画家卓中信看来，观赏泰山藏石与欣赏中国水墨画一样，都需要意会，重在观赏者自身的感悟。我说你泰山石的这个图案，特别是一些山水石图案，还有一些动物图案，这个花鸟图案，它总的审美要求就是看怎么看泰山石美。是和欣赏中国画的这个美，它的审美观是一致的，因为它这也是中国传统几千年来形成山水画的一个规律，一个审美观的一个东方审美的一个视觉。鉴赏泰山藏石的前提，必须了解泰山文化，使厚重的泰山文化增添了泰山藏石的内涵。自古以来，中国人就有泰山石敢当的崇拜。无论在什么地方，只要有中国人，就有立泰山石敢当镇宅辟邪的习俗，泰山石敢当也就成了最早的泰山藏石。近些年来，泰山脚下观赏石的交流市场迅速发展，许多藏家都喜欢到观赏石市场上碰运气，眼力好的藏家往往能使一块普通的石头身价倍增。当时有一句话就是人们发现它，可能你同时都能拽这么多，你不一定看出这个内容来，他就看出内容。你比如说这块石头吧，这个都是这样，那他偷嘴的，你再放，你谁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因为他呢，啥人发现，他一看，像国具，他还不能给他做上，因为给他做他们要的价高了，这就那个简陋的特点。不能跟人家说，不能跟他说想过来了。这一空间他就开始把他创意，就是配上这么做，就像那个穿的国具的那个性质。对，多少钱买的？100块钱一块儿，100块钱，300块钱买了三块儿。啊，对。到观赏石市场上淘宝，已经成了赵光兴日常生活的一部分。我们拍摄期间，正好拍到了他捡漏的过程。这是你看上的石头啊？啊。看上这石头什么了？一条狗，纹理好，石形好，跟咱们还不差不多。你看这烟蒂是吧？你把这狗抱上看，你抱过，你抱过的，就是要不那条狗，小狗烟，那是一个吧？对对啊，对对。啊，就是像，小狗，就是你那小狗，是不是嘴巴烟？就捡的，买捡了，是不是没给你介绍？嘿，我都看到一路来的。他给你解释了，你是不是觉得后悔了吧？后悔了，后悔了，后悔了，卖了不是一样是吧？卖了多少钱？卖多少钱给他？卖了1倍。他跟他对起来正好一样的，是吧？完全一样吧？所以烟都有了。好吧，我也是，哥哥。是啊，掏着包了，掏着包。虽然捡漏是一件令人愉快的事情，但赵光兴来市场的目的并没有达到。最近他正在构思一个新的主题系列，今天市场上并没有发现与主题有关的石头。我就准备这个一家人，就搞一个一家人的系列。
就这个一家人这个题目当中呢，就来考虑这个一家人的系列当中需要哪些来组成，哪些来组合，一家人要干什么，有什么存在，有哪些方面的存在，这逐渐的走向了这一块。赵光兴选择了一条非常辛苦的藏史之路，组合一个主题系列的藏史往往需要几个月甚至几年的时间。这次他准备推出的一家人主题系列藏史展中，几块最关键的石头还没有着落，他打算再去河沟里碰碰运气。哎呀，不好弄了，石头在水里是圆的，水还有吸力，所以不好弄。你看动了，现在。哎呀，你看，如意。这是个如意。哎，我刚才捡的时候，我还说这是灵芝。哎，如意。如意。哎，这个很像。在泰山石收藏领域，赵光兴已经小有名气，很多石友都喜欢和他一起交流。世博会的时候，他当时找那个海宝那个石头，当时找了很长时间，后来从一个河沟里，然后看到这块石头，他当时就看到石头很好，然后我一看，因为我也不太懂了，后来以后回到家一看，好，和那个海宝的图案一比较，太像了，确实很震撼。嗯，所以这个什么老赵啊，他找的石头也是很痴迷，再一个他一眼能看出来，你要叫我看不出来。得经常跟他学学。你这边是多都不好找。这个像个什么？像个纸吧。哎，没意思。像做这事儿是黑的。那我给你找了两个。刚才你那个找元宝，我给你配了个原石头。哎呀，还好，这个配了，这是宝。这是个宝。哎呀，看像不像？像。那你今天捡到你想捡的吗？我捡到一个，倒是什么一个，这个石头不太。咱改小点这一个，我看这个还是可以的。这是什么？人之初一个小孩。什么？一个人之初一个小孩。人之初在里边还没出生呢。人之初就是一家人的这个系列里头一个期盼。还有一个期盼，代表你一个愿望。一个愿望，对。对，对对对，想孙子了。想孙子了。对对对。你说坐的小孩呢？就这坐的呢，刚出生，时间说要很一个幼儿。这个座子，你说的圈子也可以，就是在怀孕的时候，他在妈妈肚子里，像样子，哎，样子，对。这是个家，一家人，我配圈了他。一家准备配圈了，这个一家人呢，这个几个字，我通过各方面各地方找，终于把这个石头山组成一个整体了。主题是一家人。主题家人，家庭调。喜欢我们有个小盼望着下一代，哎，叫人之初，哎，你看人之初，盼着下一代的小孩儿，一家人得要好好过日子，那边安了个好，哎，这个好字是吧？哎，这个好字，一个女字是吧？连起来了，一个字，哎，一个字，有女儿有孩子，都好了，好，哎，一家人要好，这个样你看看。赵光兴构思的一家人藏石系列中，有好福的文字石，祝愿家庭幸福，也有象形的肉鱼等，象征年年有余。年近六十的赵光兴用这一组藏石，希望表达他对于家的心愿，祝愿每一个家庭都幸福快乐，年年有余。